你有没有发现，看到别人打哈欠，自己也会跟着打？这不是因为你累，而是你的大脑太会抄。科学家发现，打哈欠会传染，是因为大脑里的镜像神经元。这些神经元的工作就是自动模仿你看到的动作。所以别人打哈欠，你的大脑会觉得，哦，我们也该打一个。更有趣的是，同理心越强的人越容易被传染。研究显示，大约60%的人看到别人打哈欠就会跟着打，甚至光是听到或读到"打哈欠"3个字，你可能就已经在打了。不信的话，你现在是不是已经想打哈欠了？